人为什么会打哈欠？当我们感到疲累时，体内已产生了许多的二氧化碳。当二氧化碳过多时，必须再增加氧气来平衡体内所需。因为这些残留的二氧化碳会影响我们的身体机能活动，这时身体便会发出保护性反应，于是就打起呵欠来。打呵欠是一种深呼吸动作，它会比我们平常更多的吸进氧气和吐出二氧化碳，还做到消除疲劳的作用呢。